写一个什么呢？来，从每一个字的第一笔起笔，到每一个字的整体结束，咱们一定要一气呵成。对呀，就是自己嘛，对不对？反正写字你也不用非得征求所有人的，都说啊，你写得好，这不可能，真的啊。学书养志，这就是应该呀，每个书友啊，不管说练字也好，还是学习书法也好，是吧？咱的目的呀，就是简单一点，你不要把这整得那么的不现实啊。都现实点吧。哎，确实是啊，根本什么书体在内啊，他都做不到每个书友都喜欢。写得很轻松，其实也不是，就是时间长了吧，就养成了一种习惯了，就是很多字吧，虽然我这个字我没下笔，但是呢，也是直播之前已经练过无数次了。你像说什么，如果说咱有给老弟提一些新内容，可能我也需要去，琢磨琢磨。你像这些字吧，可能写的也比较多，啊，有什么说什么，咱可不是说啥字都会写。完了，我这个字写的又难看。这我这一个撇儿啊。整个字就已经坏掉了。纸笔，这个咋说的呢？我说了啊，叔叔们啊，你说什么样的纸笔就算是正确，对不对？这个纸笔呀。来，孩儿，学书养志啊！我给你寄 A4 吧，看着浪费。不，直播间咱今天晚上这么多黑粉吗？还是什么情况？哎，咱这样子行吧？明人不说暗话，来，咱们是小黑粉的，能不能扣个一呀？啊，咱们就明人不说暗话了啊，有什么说什么了，好吧？这个，来，小黑粉扣个一，咱看看统计一下啊，今天晚上直播间小黑粉多少？跟小黑粉们唠嗑。